许个愿吧。那张春丹盘上生锈的小方船，像蝴蝶离不开有花香的地方，宁静的小巷，一杯永和豆浆，我在细细品尝恬淡的家乡。想象孩子们捉迷藏，在找爱吃的糖，昏黄的夕阳，龙山寺的老墙，我虔诚点着香，守那一株希望。冰冻诶，唯一直接等于快乐，一路蜿蜒的是淡水河，那陡峭的是泰鲁格，一百多天的圣歌，没弄紫伞怎么折，伞一木雕怎么刻，这块土地上有很多很多的选择，仔细看着把家乡的转土特，我说亲爱亲爱的，我们故事说到这。那张春藤盘上生锈的小方船，像蝴蝶离不开有花香的地方，宁静的小巷，一杯永和豆浆，我在细细品尝恬淡的家乡。霓虹灯点亮关于夜市的想象，thank you.
走这一路，高山或低谷，都是你在保护。万人中唯独你爱我，认识我，永远不变的许，这一生都是祝福。一步又一步，这是恩典之路。你爱，你守。Gives me great pleasure to announce that Vanessa Chair is the recipient of our VCAL Award for 2008. 一步一步，这是盼望之路。你爱，你守。走着人生路。A valley of fine gold.